插啊！安怎讲？无啊，咱红口讲啊咧。哟，啊，你是阿妈才毋是阿弟的？迄个名口敢是着插口啦。就该拗了啦！现代人逐个真规矩，你去问量啊，甲知影风口该坐伊无啦？来啊！什么红公伊无坐你？哟，阿娘啊咧！我要带仔。两哥，迄油你敢知影偌贵啊？拢恁爸你甜呢，你还坐去死去洗啊？恁爸来抓偷砍你开是？讲大你是你唔甘遐油，我是讲你唔甘摸托啊！你也咧靠好个啊！你敢知影这油偌贵哈？你食大面唔知影理价啊？我对着你这个唔食价啊！啊，台人去坐哪里一定去添油？啊，恁俩唔捌一个笑，人个人知时代你进步啊！来啦，我跟你讲啦，手机啊，支付宝点开，搜索骑士多少钱？对这个点落，安尼会使免费领一张啊！全国超市买大下只起，无多加100元油，搁帮伊20张。上个是哪？像伊天猫甲淘宝的，买啥一只起。操呀，甲恁做爹爱安尼买，干咩去买？阿哥，知影你有这种物件，你真无靠啥讲的。我来举手机啊，我来看看。恁只下囡仔有好康就斗相报者啦。好啦，啊，听讲面顶啊，做一个买10件送5件。你吃到我